啊，我第一次画从来没画过。然后我们给那个陈亚生老师点点关注啊，是我师父啊，你们给点点关注。这个跑得快是直接跑吗？啊，我要跑了。最近发什么新歌了呗？新歌叫什么名？新歌？新歌叫什么名呀？对呀。我得看一下呀。哎呦我的妈！我先说一首新歌名字，你再跑呗你。你介绍一下呗。大家多多支持我徒儿的那个大不了啊，那首歌多多支持一下。哎。你出的新歌叫什么名字呀？我新歌叫一路。一路。一路。对，叫一路。家们给我师傅的一路点一下，打个榜啊！所谓护花大队的打榜最牛逼的护花大队打一下榜啊！因为护花大队确实打榜最牛逼。对，上次给放了，然后我这几天没直播，回老家演出了，所以说又忘记了。嗯，你自己的歌你也得推呀。对对，我最近没发新歌啊。对呀，啊，行了，那行了，行，快跑吧。好，我跑了啊！你们玩吧，跑吧，美女不好意思啊。不好意思啊，没有没有啊，下次玩啊，下次玩。好的好的，下次玩下次玩啊。好了，优哥再见再见，谢谢谢谢。我要给大家唱首歌啊，唱首歌吧，唱首什么歌呢？真情永不变，好不好？真情永不变，可以吗？可以吗？赞一赞，点到400万，好不好？每当听到这熟悉的旋律，情不自禁的就会想到你。当年的梦已散去，青春也将随风去，只留下我们共同的记忆。说你的心不会有涟漪，别说这只是一场空欢喜，让爱锁住你的心，别烦恼那些问题，时间会将我的爱告诉你。无论是欢迎新进来的朋友们，谢谢你们，感谢我毒酒哥，欢迎我毒酒哥。别说你的心不会有涟漪，感觉声音不对，对吗？一起经历太多太多难忘记，每当天空下起雨，你将潇洒的离去，留下你和我共同的记忆。清楚吗？怎么了？啊？没有没有，我哭什么？你吓死我了！我以为你要来做节目呢，这个时候不做节目了，你吓死我了。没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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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子若来了，小冬梅给我拿纸巾来了，她说我哭了。
你们看出来我像哭的样子吗？像哭的样子是吧？是不是不唱了太累了？我姐你心疼我了是吧？我姐你对我是独宠呗，爱我是吧？心疼我是不是？我小心翼翼上茶，可以给我倒杯茶，小东北。怕你在梦中，团队还招人吗？我直播间也不说这个事儿啊。对，跟我有缘分的就知道我团队要不要人啊。跟我没有团队，跟我没有缘分的啊。对，唱的走音了是吧？我可能刚刚不在状态啊，可能刚刚唱歌想着歌词了。对，这首歌歌词比较有意义啊。过两天我要给大家发行我的新歌了，过两天我要给大家发行我的新歌了。哎呦，我外星人大哥，警察，不要站我后面嘛！你怎么到现在才来呀？我们的节目都做完了，拿个话筒吧。流泪了？没有没有没有，这么多人来支持我，你看我外星大哥又回来看我了，开心了啊！小东北来给我敬茶了，怎么回事啊？今天怎么来这么晚？你不知道我今天回来吗？迷路了。迷路了？你扯淡呢！你在厦门多少天了还迷路啊？这几年应酬太多了。只要记得回家就好，记得回家就好。感谢我外星人大哥啊，让小东北跳个舞。现在这个时候还做节目吗？还做节目啊？都没有人了。你们可以搜索一下小东北啊，给小东北点一首歌吧。小东北，我们俩合唱一首歌吧，好不好？好。然后来家嘛，我们放一首《此情》。然后我跟小东北给所有的家人们来一首啊抒情的歌曲。岁月缭染，花姐飘了，对，我就飘了，我踩死你。爱从那一天起种在了我心底，最好的时光里刻下最美的躲过流言蜚语，走出坎坷的风雨，这风景却变成回忆。短短一生弹指间，谁也不必说抱歉，付出一切只换来一次擦肩，尝尽冷暖聚散，看淡所有的遗憾，情一直在我心间。感谢我新哥，感谢我新哥，下面给我外星人大哥点一波关注，谢我外星人大哥。时光里刻下最美的痕迹，躲过流言蜚语，走出坎坷的风雨，这风景却变成回忆。短短一生弹指间，谁也不必说抱歉，付出一切只换来一次擦肩。咱们可以点一下小东北的关注啊。尝尽冷暖聚散，看淡所有的遗憾，此情一直在我心间。谢谢我喜哥。短短一生弹指间，谁也不必说抱歉，付出一切只换来一次擦肩。尝尽冷暖聚散，看淡所有的遗憾，点点关注小东北。此情一
直在我心间。尝尽冷暖聚散，看淡所有的遗憾，此情一直在我心间。好听好听好听，家人们给东北点点关注啊，东北啊，来自东北的一个吉林姑娘啊，家人们刚刚来厦门啊，来厦门，然后唱歌不怎么样啊，然后在学习啊，她是一个舞蹈主播啊，是一个舞蹈，她根本也没接触过这个东西啊，然后抖音呢也是刚刚做，然后自己挺迷茫的，来到我这个团队，然后也是朋友介绍过来的，所以说呢在这边学习啊，在这边学习挺努力的啊，每天陪豆芽在外面播，我希望你多学一些啊，自己的东西，然后把歌练练好啊，还要好好学习啊，然后我们拍一下自己认可的作品吧啊，然后慢慢学习吧啊，然后涨一些粉丝，自己拥有自己的粉丝，然后到5000人，自己去想办法，自己拍段子啊，然后我再给你点点关注呀什么的，你就可以去做直播了，我们可以学习，师兄师姐都在这呢，没事跟他们多学习一下好不好？好，进步了啊，每天都在进步，我们每天要提高自己啊，让自己啊更进步啊，好不好？很小东北进步了是吧，我没有看到进步啊，但是我看到挺努力的啊，挺努力的啊，但是唱歌这一块我没有看到他进步啊，因为唱歌不是每个人都可以的，真的不是每个人。小东北师父觉得你的歌就是朗朗上口，但是唱的其实不容易唱，对，所以说我们唱歌要唱到人家心里去，我们要知道这首歌的意义是什么，我们要把自己融入到歌里面，歌就像我们的孩子一样，知道吧，我们既然就是一定要把它带好了，知道吧，才能唱出那种感觉，知道吧，所以说呢我们一定要爱它，所以说才能有自己的东西在里面，知道吧，我们也好了，那我去带孩子了，对对，要一定要好好学习，知道吧，所以说我们唱歌每个人都可以唱的，是吧，我们嘴巴一张，我们每个人到 KTV 我们都是歌手，对不对，不是这样子的，我们要唱到抒情的歌，我们要用心的去唱，对不对，我们要唱到有节奏一点的歌，我们要把自己身上的那个精神，我们要把那种洒脱唱出来，对不对，我们要融入到歌里面去，不是每个人都可以把歌唱得很好，知道吧，我也没有学过专业的音乐，但是我觉得我唱歌还可以吧，非常有感情，就是听了就让人想哭的感觉，我相信直播间有很多人会因为我的歌声去抖音去酷狗，应该有吧，我相信也有人听我歌哭过，有没有，有没有人循环过我的歌，有没有，有没有，家人们，我不知道有没有啊，有没有，所以说呢我希望他们多多学习吧，对，我们要把自己的灵魂给唱出来啊，啊是真的，加油吧啊少年啊，好不好，你们搜索一下小东北啊，可以给大家点个关注，给个鼓励啊，丫头人不错，真的真的人真的不错，挺努力的，师傅你还是鞭策我吧，别夸我，该夸就得夸，知道吧，我看到你的努力，但是我没有看到你的成绩，真的家们，我不知道说对不对啊，所有的铁粉都看着呢，知道吧，我们唱歌有待提升啊，没关系，因为我们可以学，我也不是说上来唱歌我就是唱这么好听的，我也是这么多年唱过来了，知道吧，你跟我不一样，我有自己的经历，我有自己的故事，所以说呢我唱每一首歌我都很用心，我唱歌也唱了20多年了，所以说你刚接触这个东西没关系，我们慢慢来呗，对吧，我们不可能每个人生下来什么都会，是不是啊，加油吧，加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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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小东北啊，行吧，去吧，去休息吧，我跟家人们聊会天啊，跟家人们聊会天，看得太浅太近，错过我没被看见，酒后心声自己
用简单的言语解开超载的心。换一个背景嘛，这个背景无梦，换一个那个刚刚唱歌那个蓝色的那个有点点的那个，因为花姐不是这个。我一直逃逃不出你。子若不会说话，他说的都俏皮话，他很会说话，很会说话啊，他小鬼屌一个。谢谢。没了心跳怎么求饶，我拿着吧，我拿着。我一直逃，时间越往后倒，失去了你。谢谢大家，你们可以亮一下灯牌啊。花姐可以说说你的过去吗？你想听我的故事是吧？这个就免了吧，因为我来到这个平台，我只想给大家唱歌，我不想把我的生活也带到这个抖音来，大家能理解吗？知道吧？对，你们喜欢我的音乐就可以了，至于我的我的故事你们就别听了，好不好？因为大家爱我也是爱我的音乐，对吧？所以说呢，还有一会儿我就要下播了，十一点我就要下播了啊。你唱歌要养谁？我谁都养不起，哼，我估计再过一段时间我养我自己都挺费劲了啊。有故事的人其实就是那么点回事吧啊，柴米油盐一地鸡毛不就那么回事吗？对吧？是不是家人们？我现在什么都不想，我现在只想好好给大家唱歌，至于其他的我对我来说一点都不重要，重要的是粉丝们能够喜欢我就可以了，真的。我也有在好好的演出，我也有在好好的带团队直播，我也不想大红大紫，我也不想大红大紫，然后把团队的徒弟带好，然后我要有命呢，我就把直播间呀、工作室呀、公司呀弄好，我要没这个福气呢，对吧？就做不好，那也是命里有的，命里没有的，对吧？所以说呢，不会去强求啊。我就会做自己，对，因为这么多年了太辛苦自己了，下半辈子我想疼一疼，心疼一疼我自己，所以说呢我还能活多少年啊，对吧？所以说呢下半辈子我一定要开心的度过我的晚年，好好的给大家做一些我自己的歌曲就够了，这辈子没白来一回，开心就好。对，我的心痛听见了吗？朋友谈的怎么样？欢迎我方言哥，他今天晚上我怎么感觉这么胖？谢我喜哥，感谢我喜哥，大不了是吧？叫什么样的人？徒弟，会唱歌的啊，会唱歌的，会唱歌的，可以跟我一起啊，可以跟我一起做做直播呀，对，然后过完年我可以带着我徒弟就要去户外了，有可能出去演出呀。全国各地的走啊，所以说呢年前我们就演出直播啊就可以了。胡小牙有天分啊，我团队的人都特别优秀啊，他们其实宝丽金啊、胡小牙他们每个人来到我的团队都有改变，包括小豆芽，对吧？每个人都有改变，所以说大家的进步你们都看在眼里的啊，包括
花也一样，我也每天都在进步啊，我也每天都在进步。所以说呢，事情比较多吧，可能就是有时候很乱，表达不清楚，因为没读过书嘛。所以说很多东西想表达的，就又怕说错话，到嘴边又咽回去了。这是一首简单的歌，我没有那么好的情商，我也没有那么好的口才吧，对，是一个简简单单的人吧，试着带入我的心事，他那么幼稚，大不了。谢谢我方圆哥，感谢我方圆哥。多么可笑的心事，只剩我还在坚持。给我远一点，我来唱首大不了。看透我的眼睛，唱首大不了，让我能够不再失去。谢谢所有呼花大队亮灯牌的家人们，谢谢你们，谢谢你们爱我，谢谢你们支持我。这个背景，这个背景好是吧？那我就用这个背景唱大不了，好不好，姐？姐。可以吗，姐？好。嗯，来首大不了。谢我方圆哥。觉得好听的话，亮个灯牌，谢谢大家。谢我三哥。醒了了，我说服自己。
两首《大不了》送给大家，谢谢。好听吗？好多人，我看好多人说好听，也有人说不好听，感觉要哭了。这就是我唱歌的灵魂啊！感谢方明哥，谢谢方明哥啊！这首歌比较伤感的一首歌啊，被飞儿唱火了，对，很火的一首歌啊。嗯，花姐的歌还是有很多人支持的，对不对？是不是？我不管他火不火，只要有一个人欣赏，那么他这首歌就有价值，对不对？所以说呢，我会不断的出自己的原创作品，我会用心的去唱每一个作品，伤感的话题有，但是我们不可能说一直的悲悲切切的下去，我们还要做一些摇滚的歌，我们还要做一些有比较甜的歌，然后还做一些伤感的歌，哦哦，谢谢大家，哦，谢谢大家。多么可笑的心事，只剩我还在坚持，谁能看透我的眼睛？哇，谁给我送礼物啊？让我能够不再。谢谢哦，谢我左岸哥，感谢我左岸哥。垃圾花，为什么要骂人呢？其实我真的不愿意去，其实我真的不愿意去，给你排面，知道吧？为什么呢？我就想问一下，你家没有兄弟姐妹吗？你尊重别人不就是尊重你自己吗？对不对？还是你得疫情了，你在家里面憋的？真的，我不想给你排面了。我觉得你做人要善良一点。为什么要骂人呢？你就这个素质吗？你真是有娘养无娘管了，还跑到我直播间里骂我，对不对？你能不能来到直播间里面开开心心的点点歌，他不好吗？对不对？为什么要来到直播间骂人呢？是不是？谢我左岸哥，感谢我左岸哥。不要理他，没有，我是真的是，我是偶尔的怼一下黑粉啊，以前也是，偶尔的会怼他一下啊，我觉得这样的人很可恨，真的。很可恨，我不是说我的格局小，真的，我评论我都被骂死了，我不理他们，随便他们怎么说，真的，我觉得很太酸了，真的，他这辈子也就这样了，四个菜都吃不起，三个菜都吃不起，真的。他就羡慕嫉妒恨是吧？谢我方明哥，感谢我方明哥。就我在这坐着唱歌，跟大家聊聊天呀、啊，这么多天没直播了，就是还要跑到我直播间里面带我的节奏，我骂人怎么样的，对吧？其实我知道我在直播间怼人是不对的，但是我们每个人都有脾气嘛，对吧？我相信爱我的人都会理解我的，我们每个人都有那一面吧。对吧？我也是人，更何况我是一个女人，对不对？是不是？我们喜欢就看一下，不喜欢就走呗，没有必要出言不逊、出口伤人，对吧？没有必要。谢我方明哥，谢我，不管线上也好，线下也好，我们就是你尊重我，我尊重你嘛，对吧？我们玩得来就玩，不喜欢的就不玩嘛，远离就好了，对不对？所以说呢。没有必要，我都没读过书，我都知道这个道理，对不对？感谢我万哥，谢谢我万哥。马上11点了，我要下播了。今天又到了这个点，辛苦你们了，辛苦所有家人们啊！给我亮个灯牌啊！给我亮个灯牌。华姐，请你演出多少 W？
这个不方便在直播间里说啊，可以加主页上面的微，可以加主页上面的微啊，非诚勿扰，因为，是毛蛋在看信息啊，家人们，是毛蛋在看信息。然后我现在有在接演出啊，商演、酒吧啊都在演，然后你们年会也可以请我啊，然后可以联系主页上面的微，可以吗？然后有。会唱歌好听的，有做过直播的，有经验的啊，可以联系我啊，可以联系我啊。别说你的心不会有，奉他个500年。别说这只是，哎，我就怼一下就好了，就怼一下就好了啊。其实难免的，有时候直播间里，还有线下呀，怎么样？有时候辛苦了呀，有时候我都觉得真的。我真的觉得没有那个必要，真的，不管是怎么样，我们也是真的，就像我们演出一样的，我们也是赚的辛苦钱，是不是？我们也是天南地北的几千里路换来的，什么都是辛苦换来的，你干嘛去骂我们呢？对不对？我们又没有干嘛，我们又没有说硬让你给我怎么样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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对不对？是不是？我们也是。是不是？我昨天演出到现在我都没有休息呢，我们赚来的钱也是一个字一个字换来的，我们也是这么远的行程换来的，是不是？我又没有飘，我不还是最初的那个花姐吗？对吧？只是一个在大排档一个不在大排档而已，让大家觉得我变了，其实我还是那个样子，真的，我还是那个样子，还是最初的，我还是那个倔强的花姐。对，我第一首歌出的就是倔强的花姐，然后我到现在我还是那个倔强的，还是那个倔驴啊。唱歌吧，别对了，没有没有，我只想，我看到公屏上面有人说我就接话了啊。对，了解我的，我都会了解我。就感谢我。点赞啊！谢我点赞哥，花姐人好，你这十个人嘴里十个花姐，对不对？所以说呢，我好不好要你处了才知道，是不是？也许你跟我处了，你觉得我不好；也许有的人跟我处了，他就觉得我很好，对不对？朋友也分3六9等吧，对不对？所以说你没跟我处过，你也不能判定我就很好啊！我不一样的，我对每个人都不一样的，对。真的，我对每个人都不一样的。唱歌，你们要听什么歌？大不了唱过了。你对我好，我就对你好；你尊重我，我就会尊重你；你不理我，你看不起我，只能说一句：你在我心里啥也不是。就这么简单，人嘛，都互相尊重的，是不是？是不是这样子，家人们？今天累了，有点累了。没，哎，现在已经11点了，我11点下播呀，11点下播啊。小鸭回去了吗？我也不知道呢，他们可能要跟我说话吧。那下播我让他们都回去吧，因为我今天有点累了。这身打扮比较洋气是吧？我这身有点瘦啊，我这腿都没了，最近太瘦了。感谢我知名哥，谢我知名哥送的人气票。唱一个多情有无情的人，抒情版的好不好？家们如果没亮灯牌的，真的喜欢音乐的朋友，给花亮个灯牌，好不好？需要你们的支持，过两天我发新歌，每个月的月初，我都会给大家送一首我自己的专辑里面的单曲啊，他们可以留个免费的关注，让你们第一时间听到花姐的原创，第一首就分享给你们，好不好？请你们留下一个免费的粉丝团，好不好？亮下灯牌。
次为难我自己，难过的时候总独自流泪，醒来后装作无所谓。可多情又无情的人啊，就像手心里握不住的枪，喝下这嘴里的酒，随便放就浪迹天涯。可多情又无情的人啊，就像天边月镜子里的花，喝下这嘴里的酒，随便放就随便放。可多情又无情的人啊，就像手心里握不住的伤，喝下这嘴里的酒，随便放就浪迹天涯。一个多情又无情的人啊，就像天边月镜子里的花，喝下这嘴里的酒，随便放就随便放。谢谢我黑哥哥，黑哥哥来了是吧？感谢我黑哥哥，感谢啊，谢谢，感谢我黑哥啊，谢我黑哥，谢我左岸哥啊，谢我左岸哥啊，咱们给左岸哥点点关注啊，今天第一次来啊，咱们左岸哥喜哥点点关注啊，点点关注，太好听了是吧？我都唱不动了，唱不动了啊！鹏哥怎么讲？你要上来唱一首吗？怎么回事？啊！哦，不用吧，不用吧，不用。宝藏蹦蹦已经回来了，大不了啊，大不了唱过了啊。哦，黑哥怎么来了也不跟我说一句话就走呢？亮下灯牌啊，家人们。最后一首歌，我想看到满公饼的陪花到底好不好？明天我调整一下状态啊，我们明天晚上不见不散，调整最好的状态啊，因为我今天真的没有休息好啊，好不好？亮下灯牌，亮下灯牌，我最后唱一首歌，最后唱一首歌。好不好？最后唱一首歌，我想看到满公屏的陪花到底。所有护花大队的你们辛苦了啊！给我团队的徒弟点关注啊！谢谢你们，谢谢你们支持花姐的团队。然后也感谢我所有的大哥，也感谢我所有护花大队，也感谢路过的朋友啊！谢谢大家的新关注，谢谢你们陪花到底。然后一首《最远的你》是我最近的爱，送给大家。感谢我疯子哥。谢谢谢谢，花姐可以休息了，11点钟啊，每天播3个小时啊。然后喜欢听歌的朋友给花点个关注。喂喂，打开我们的手机灯好吗？我们把歌名歌词扣出来好不好？会唱吗？会唱吗？说不肯回头，所有的爱都匆匆。别笑我懦弱，我始终不能猜透，为何人生难过。
风景在游走，每当孤独我回首，你的爱总在不远地方等着我。岁月如流在穿梭，喜怒哀乐我和身受，只有你在天涯尽头等着我。Oh,